大冬天的还在手洗鞋子，这也太苦了。小鸭牌抽氧杀菌洗鞋机，帮你解放双手，重获新鞋。柔软毛刷配合底部按摩波轮，360度全面清洁，不伤鞋更放心。启动抽氧释放抽氧水，洗鞋前解下鞋带，防止卡住。杀菌除味，配合蓝光内外清洁，难以去除的脚气味、细菌一网打尽。升级不锈钢钻石内桶，3桶净大容量，轻松解决全家人的洗鞋需求。轻松洗鞋，至多15分钟，品质电机，强劲动力，洁净有保障，低噪运行，休息也能放心洗，脏污不见，穿得干净才能舒心。小鸭牌洗鞋机，懒人福音，有了它，天天都能穿新鞋。